大家好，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今天我来和大家聊个比较烧脑的话题：质量到底是什么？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质量这个问题？质量到底是什么？根据 ChatGPT 的解释，质量是物质的含量，是衡量一个物体在宇宙中所拥有的物质的根本属性。但是什么又是物质呢？同样是根据 ChatGPT 的解释，物质通常是指有质量并占据一定空间的东西。不知道您在听到这样的解释之后，有没有一种特别别扭的感觉？这明显是在用 A 来定义 B， 然后再用 B 来定义 A， 在逻辑上这就是循环定义啊，是没有任何意义的。质量为什么会被循环定义呢？其实造成质量被循环定义的原因，就是因为没有人知道质量到底是什么。科学家们认为质量可以分成两种，第一种是惯性质量，比如当我们说汽车的质量越大，刹车的距离就越长的时候，这个质量就是惯性质量。惯性质量反映的是物体产生加速度的难度，在同样的力的作用下，惯性质量越大的物体产生的加速度就越小。还有一种质量就是引力质量，比如说猎鹰9号火箭的起飞质量是550吨，这个质量就是引力质量。引力质量反映的是物体吸引别的物体或者被别的物体吸引的能力。对于同一个其他物体，引力质量越大的物体产生的引力也越强。看到这儿，您可能会问，惯性质量和引力质量之间的关系到底是什么？它们相等吗？其实，准确地说，科学家们并不知道答案。但目前所有的观测数据都表明，惯性质量和引力质量是恰好相等的。因此，科学家们也只好假定它们是相等的。这里面最经典的就要说爱因斯坦了。事实上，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就是建立在假定惯性质量和引力质量相等的基础上而得出的。这两个量是不是相等，人们也不知道。所以广义相对论一个最重要的假设，让它相等起来了。这是前提是吧？前提，它让它相等了以后，才发现建立了广义相对论。所以广义相对论核心部分就是让惯性质量和引力质量相等，这是假设。所以人们就去测它，你怎么测呢？你就很难测。所以你怎么能造成一个环境？我作为吸引质量，那你也产生吸引力啊，两方面都会产生吸引，而我是惯性质量，你也是惯性质量，所以它一个抛不开这种东西。所以你这个东西是测不开、测不了的。尽管目前人们还从来没有发现过惯性质量和引力质量不等的事例，但只要一有机会，科学家们就会想尽办法来进行实验，来验证或者证伪这个假定。1971年7月31号，阿波罗15号登陆月球，宇航员大卫·斯科特站在月表，一手持铁锤，一手持羽毛，举至同一高度，然后斯科特松开手，让两个物体自由落下。人们看到的结果是羽毛和铁锤同时落到了月球的表面。我在上初中的时候，物理老师就曾经给我们讲述过这个实验，并告诉我们，这个实验验证了伽利略的理论，在真空环境中，物体的下落时间和它的质量无关。我当时听到这个解释时也是深以为然，但后来随着我物理知识的增长，我才知道这项实验的意义远不止于此。这项实验其实是在证明，即使在月球上，惯性质量和引力质量也是相等的。大家请想想，铁锤的引力质量更大，它受到的月球的引力也更大，但另一方面，由于惯性质量恰好等于引力质量，因此引力质量更大的铁锤的惯性质量也更大，所以它抵抗加速的能力也更强。反过来说，羽毛的引力质量很小，它受到月球的引力也很小，但是还是因为惯性质量恰好等于引力质量，它的惯性质量也很小，所以它又很容易被加速。这两种质量的加速和减速效应被精确地抵消了，所以羽毛和铁锤才能同时落到月球的表面。但是不管是引力质量还是惯性质量，
这都不是质量的本质。那么什么才是质量的本质呢？想解决这个问题，大家通常会这么想，只要找到物质的最小单位，再看看它是怎么获得质量的，不就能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了吗？但是物质的最小单位又是什么呢？答案是量子。什么又是量子？在上世纪20年代，科学家们认为物质的最小单位是原子核和电子。后来人们发现原子核还可以再往下分成质子和中子。再后来人们又发现中子和质子还可以分成上下2种夸克。然后人们又发现还存在其他4种夸克，以及除电子以外另外5种氢子。就这样，在正物质世界，6种夸克以及它们组成的像质子、中子这样的重子，再加上电子、中微子这样的氢子，就被统称为费米子。除了费米子，人们还发现了 W 玻色子、Z 玻色子、胶子，再加上早期发现的电子。为了叙述方便，我在下面会把它们统称为玻色子。费米子和玻色子就构成了量子世界，这些粒子被统称为量子。就是这些量子组成了原子核、原子、分子等物质，而形成了整个宇宙。看到这儿，您可能会奇怪，费米子和玻色子到底有什么区别？对于这一点，您别着急，咱们马上就能谈到了。科学家们发现，维持原子运行的基本力一共有3种。第一种是电磁力，就是电子围绕着原子核运动的力。电子绕行原子核的力是通过虚光子来传递的。第二种是弱核力，就是中微子飞出原子核的力。这种力是通过 W 玻色子和 Z 玻色子来传递的。第三种是强核力，就是把夸克束缚成质子或中子的力，也是把质子和质子、质子和中子束缚在原子核里的力。这个力是通过胶子来传递的。好了，到现在您已经明白了，费米子负责搭建物质的基本框架，而玻色子负责在框架内传递力。这就是量子力学下的世界。看到这儿，估计您又会有这样的疑问：现在基本粒子已经找到了，质量的秘密是不是就可以解开了呢？答案是还是不行。基本粒子的发现让质量的本质变得更加神秘了。我为什么会这么说呢？这是因为科学家们发现，如果把物质拆散成微观粒子，然后再把这些微观粒子进行称重，所得到的总质量要远远小于物质被拆散前的质量。为了说明这个问题，就让我们拿质子来举例吧。质子是由2个上夸克和1个下夸克通过胶子结合组成的。质子的质量、上夸克的质量、下夸克的质量，以及质子质量与2个上夸克和1个下夸克加在一起的质量的比例关系，就像大家现在从屏幕上所看到的。我们注意到，构成质子基本框架的上下夸克的质量，在质子质量中的比例不到1%。难道这些缺失的质量都跑到了将夸克组合到一起的胶子上了吗？非常遗憾，答案是否定的。胶子和光子一样，是没有净质量的。因此，科学家们认为缺失的这部分质量来自于强相互作用的能量。大家还记得爱因斯坦狭义相对论的质能方程吗？对，质量和能量是等价的。质量被拆散成夸克之后，由于损失了强相互作用结合能，所以也就损失了质量。节目做到这儿，我们已经知道了，物质中绝大部分质量其实是来自于能量的。但是，我们寻找质量的本质的旅程还没有结束。上下夸克最后那点质量的来源又是什么呢？这个时候就需要一位关键人物出场了。1953年，31岁的杨振宁来到布鲁克海文国家实验室访问。他有一个宏大的愿望，想用一个公式把电磁力、弱核力和强核力这3种力统一起来。恰好
刚刚毕业的米尔斯和杨振宁共用一间办公室，两个人很快的就成为了朋友。他们经常在一起讨论杨振宁的思路，也就是统一三种力。在计算中，他们遇到了各种难题，公式里会产生很多复杂的二次项和三次项，方程会变得特别复杂。有一天，他们突然产生了一个奇妙的想法，能不能在一开始就加入一些二次项或者是三次项，然后和后期产生的二次项、三次项相互抵消呢？杨振宁和米尔斯试着加入了一个二次项，神奇的事情马上就发生了，居然把后面所产生的复杂无序的项全部都给消掉了。他们得到了一个非常漂亮的数学结果。1954年，杨振宁和米尔斯发表了杨米尔斯规范场理论，这可是一个划时代的理论，可以将电磁力、弱合力和强合力统一起来。规范场理论也为人类苦苦追寻的大一统理论，也就是用一个公式描述全部宇宙现象理论打下了坚实的基础。但是杨米尔斯规范场理论却带来了一个绝对令人诧异的问题，在这个理论的框架下，所有的粒子都是没有质量的。当时的物理学家看到这样的结果都惊呆了，大家明明测出了夸克的质量啊，为什么根据规范场理论，粒子是没有质量的呢？要解开这个问题，还要再等上10几年。时间来到1966年，33岁的史蒂文·温伯格正在加州伯克利大学当讲师，他一直在思考杨米尔斯规范场的问题。有一天，他看到物理学家希克斯的论文，一下子恍然大悟，杨米尔斯规范场理论并没有错，粒子本身就是没有质量的。他认为，虽然我们看到费米子表现为有质量，但这种质量并不是费米子自带的，而是来自一种无处不在的场。这个场以最早预言到它的科学家希克斯来命名，被称为希克斯场。温伯格认为希克斯场是质量的根本源泉。1979年，温伯格获得了诺贝尔奖，但他获得诺奖的原因却不是因为费米子质量来源的理论，而是因为他的电弱理论。但这和当年爱因斯坦因为光电效应而非狭义相对论获得诺奖是何其的相似。实际上，在1979年，人们还没有在宇宙的观测中发现希克斯场。很多物理学家认为希克斯场是科幻小说里的情节，如果真的存在着希克斯场，那就必须要用实验来证明它。问题是，希克斯场到底在哪儿呢？时间到了2012年，欧洲核子研究中心的强子对撞机发现了希格斯玻色子。We have discovered a new particle, a boson, most probably a Higgs boson. 找到了希克斯玻色子，也就证明了希克斯场的存在。这次发现是进入21世纪以来人类最大的物理发现。从温伯格等科学家预言希格斯玻色子的存在，人类用了半个世纪的时间，终于确定希格斯场真的存在于宇宙之中。现在我们可以再次回到开头，看一看质量产生的原因了。宇宙中充斥着希格斯场，希格斯场里遍布着希格斯玻色子。当属于费米子的粒子在希格斯场里运动的时候，它们就像是在粘稠的粥里游泳一样，粒子在希格斯玻色子里拼命地游，在运动中，这些粒子就被赋予了质量。但另一类属于玻色子的粒子，比如光子，就不会与希格斯场发生作用，所以光子就可以无视希格斯玻色子的存在。光子1秒钟就能飞行30万公里，就是因为希格斯玻色子挡不住光子。故事讲到这儿，听上去人类苦苦追寻质量之谜似乎终于被破解了。质量是希格斯玻色子赋予某些粒子的特性，但仔细一想还是不对，这依然只是质量的一种表象。我们说了半天，其实仍然不知道质量到底是什么，只不过我们对质量的认识又迈进了一步而已。质量之谜并没有得到破解，
它依然是这个世界上最大的秘密之一。好，关于质量的本质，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不知道您在听了之后有什么别的想法，欢迎您给我留言，咱们可以一起讨论。在节目的最后，我提醒您，这里是土拨鼠杂技的 YouTube 频道，请您订阅我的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您就能在第一时间收到我节目更新的通知。同时也欢迎您转发、评论、点赞。咱们下期节目再见。